经到巴黎了，然后下了飞机之后一直没有拿手机，因为怕丢，然后也一直没有拿相机，就是直到去酒店放了东西，然后才把这个相机拿出来，然后理完以后去吃了个午饭。现在我已经是在这个凯旋门上了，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我们已经上来了，对，我们已经上来了，上到凯旋门最顶端了，然后给大家看一下上面的景色吧，还是非常好看的，就是能俯瞰整个巴黎，就是360度这样子的。С другой стороны, напротив Елисейского. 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它顶部是一个完整的观景的平台。虽然这上面风挺大的，吹着我的头发，一直在来回的摇摆，但是真的很好看，特别好看。然后啊，它这个地方就是在中间这个台子的地方。在中间是这个台子的地方，然后有，这样就是就是你从这个地方站着看下去，然后它都是什么样的，一些景观啊，这上面会有名字，会给你指，啊，然后你可以去根据它这个位置，然后站在那儿去找它啊，还挺好玩的。OK， 然后我们一会儿就是会再下去，然后下去的时候，我会给大家再说一下我们是怎么上来的，对，然后 OK， 现在我们下去了，就是经过这样悠长的隧道。然后我们来的时候也是先要上跟那种哈利波特那种魔法楼梯一样的就是一旋一旋的那种，一个圈一个圈的那样螺旋式的阶梯，爬老多了。然后这是纪念品商店，在这一层，对，然后我们来的时候刚才这一层，对，给你们看一下，然后。我就用回顾式那种小短片给大家在情景复现一下吧。就上来的时候我们看到的东西，还有这层有什么，就是它有这个一个雕，就是模型，对，然后还有讲它每一个，就这个凯旋门的每一个部分，它是代表了什么意义，然后有什么，就是它讲述了什么样的故事，对。然后这层是一个中间层，就给大家过渡的歇脚休息，然后一些小朋友会玩的趣味的益智的游戏，是互动式的体验。然后我们现在就到了这个跟我们上来的时候一样的这种螺旋式的阶梯，给你们看一下，特别的陡峭，特别的多，还特别的短，对我这种大脚型人来说就非常的难以落脚。OK， 经过这个长途跋涉，也不算长途跋涉，经过这个层阶梯的磨难之后，我们来到了 ground floor， 我们来到了地面这一层，然后可以给你们看一下它凯旋门底下是长什么样子的。这是它的2个柱脚，然后这是它2个柱脚，对，然后上面刻着是名字，对，这是名字，然后这整面墙上也是，大家可以看到，也是名字，全是名字。哎，我在这边正好风着看不到。OK 啊，我来到了正面了，就是这个地方呢，它纪念的是无名战士们，就是在世界大战中，这个就是在1战中为法国牺牲的那些无名的战士们。
然后这些墙上纪念的是所有为法国征战然后牺牲的将士和士兵们。对，所以虽然他的介绍里面说的是全部，但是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完全把这些人名给就是把所有人的人名给刻上去的。他可能是也加上了这里无名战士的这些数量，所以整一个凯旋门其实就相当于纪念了所有的牺牲的那些士兵们。对。然后我前面这个地方是香榭丽舍大街，也是法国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标志性的街道。对，待会儿我们过去的时候就可以看到有一个 Louis Vuitton 的大楼。对，特别标志，特别好看，特别有个性的一个大楼在这里。然后这就是这个凯旋门的正面了，再给大家看一下。OK， 我们现在应该就要去这个香榭丽舍大街，然后沿着街这样一直走过去，走一遭了。凯旋门基本上到这里就没有什么还要逛的了，但是我们确实，你亲眼看到它比在课本里面确实要宏伟很多，要震撼很多。就是我觉得有这样的一次经历还挺好。OK， 那我们待会儿见。出来之后，从远处看就是这样的，还是很好看的，真的很好看。天气也很好，你看，真的是。OK， 我身后这个就是香榭丽舍大街了，我这站在马路中间等红绿灯的地方可以走了，就是这后面就是整一条就是，然后两岸的这个商店都是非常就是什么 LV 啊，什么卡地亚啊，什么这种奢侈品啊，还有一些这个大家喜闻乐见的什么施华洛世奇啊之类的啊。对，就是这种懂的都懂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 Louis Vuitton 的这个楼啊，它这个其实应该就是个装饰品嘛，应该不是什么办公的地方啊，但是特别的别致，矗立在这个大街上。你看这边就是香榭丽舍大街的主道，然后它旁边就是 Louis Vuitton 的整一个的就是门店，对，一个 branch。买了一瓶外国的红牛啊，外国红牛长这样，就是红牛头盔，就是那种顶尖的运动员红牛给他赞助的时候那种头盔的配色，试试看看跟国内有什么区别吗？这没什么很大的区别，但是唯一的区别就是它有气儿，就是它跟碳酸饮料一样，它就国内那种红牛就是黄罐的那种红牛，它是我感觉就是没有气儿，然后纯平的那种。就是功能性饮料，就是不跟碳酸饮料一样，你喝进去有气儿，但是它这个喝起来有气儿，我感觉这是唯一的区别，其他的味道什么都一样。它这整一个的街其实就是一个特别商业化的街，就是那种国际化的购物街一样的，就是没有什么太多的那种特色，就是彰显历史啊、人文啊没有，就是一个特别。商业化的购物街，可能我们还没有走到尽头。尽头上我看会有一些像协和广场啊，然后一些这个古建筑的一些东西。但是这些项目目前来说是没让我看到有什么特别能让我留下印象的东西，就全是那种购物的地方。这个我们现在基本上整
这基本上把这个香榭丽舍大街逛完了啊。然后现在继续往前走，走到头就是这个协和广场，然后就去吃饭了啊。巴黎随处可见的街头小景观。OK 啊，我们在去这个协和广场路上发现了戴高乐本人的一个雕像，然后还有他身后是马里尼剧院，是一个就是歌舞演出的，包括音乐剧啊、什么戏剧啊、opera、drama 这样一些，就是一个剧院啊。然后在它对面呢，就是在那边那个方向。就是在对面啊，就是这个宫殿型的一个建筑，小皇宫啊，这是我们路过，但是不会去细看的一些地方，就是在香榭丽舍大街的路上。对，这是已经基本上都快到头了，前面就是协和广场了啊，发现了一些小景点。哎呀，又是一个历史书上的地点啊！这个地方啊，协和广场。OK， 协和广场是什么地方？协和广场是路易16当年被送上断头台的地方。我就说，怎么这个柱子这么熟悉？是在历史课本上那柱子。这个路易16被公开处刑，然后这一事件，然后包括喷泉，这喷泉我记得历史书上也有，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个喷泉，哎呦，那边的夕阳特别美。OK 啊，咱们离近点看，这其实真的有点像圆明园那12铜手的那喷泉，但是它，有一点点像吧，只能说有一点点像。OK， 我们现在去杜乐丽花园，对，去杜乐丽花园再逛一圈，就在它旁边，然后我们就去吃饭。哎呀，我们现在在这个杜乐丽花园里面，但是呢，它里面在修缮，就是在修缮啊，后面是的，所以就什么也看不到，光秃秃一片。你看这地上就地上啥也没有，然后只不过就是说是挺好看啊，是挺好看那边的太阳，然后它周围一环，哎，都是这种林荫式的，包括它那个树，你看树它的树枝修剪的特别整齐，这是一条就上去了，它是修剪的，修剪过的，这些是树都保持了一样的高度啊，这样挺用心的啊，但是除此之外看不到什么东西，正好赶上人家修缮了。你看这叫的多欢，这大黑鸟，乌鸦，哎呀，树全秃了，但你不能说种的是真齐，哎，小鸭，鹅还是鸭子？鸭子吧，感觉像是鸭子。这地方是之前这个皇帝，主要是皇帝进行一些仪式啊，包括庆典活动的一些地方，所以它保留着一些之前的一些景观啊，包括什么之类的。但是凡尔赛宫建成之后呢，就基本上废除了。果然是还没到地方。这现在快走到头了啊，结果发现前面原来这才是杜乐丽花园的真实的样子啊！到这儿才比较好看了。家人们，我们吃完饭了，但是呢，我买不上我的巴士票了。就是很离谱，就是我的软件系统，就巴黎这边它不能 tap on， 它不能 tap off， 它不能和英国一样，它只能从一个手机 APP 上买票，然后上车刷票，这样就很不方便。地铁也是，就是
巴黎都是这样一个软件，然后不管你是公交车也好，还是城市轻轨也好，还是地铁也好，都是用一个这个软件。但是我现在那个软件不知道为什么一直给我报错，然后我就买不上票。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坐塞纳河的游船，看看能不能赶上8点那班的吧。OK。我们要从这里下去，这个就是到这个地方去坐船。OK， 到入口啦，现在就是在登船了。它里面就是这种座位。那边还有位啊，就是它是这么着，就是它这个我们做的呢是什么 Bat Folks 什么 Motions， 我只会这么，它这个应该是法文，但是我只会英文读法，就是 BAT 然后 FAUX 然后杠 MOUCHES， 我们做的是这家，然后还有另外一家也是也是运营游船的，他们2家是现在目前法国应该是最大的游船的运营商。然后，就一般来说，游船都会在他们2个里面选。然后我们这次选的是这个，因为它时间比较长，并且它的我记得班次应该是会多一些，并且它路过的周边也会稍微的多一些。一趟来回这样70分钟啊。我觉得还是挺好玩，挺值的，对。远处的巴黎铁塔在闪灯。拍一下吧 ，video。OK， 我们已经离港了，船在慢慢的走。这艘船是，就是游艇晚餐啊，185一个人。太贵了，说实话。我们会穿过非常多的桥，然后每个桥都是具有历史文化、历史故事的桥梁。对，这是已经是第2座桥了，刚才已经穿过去一座了。它的后边和那个小地方。OK， 我们右边路过了奥赛博物馆，这是我们明天会去的地方。左边这个地方呢是卢浮宫，它现在在远离市区喧闹的地方。也是我们明天会去的一个地方。对，到了埃菲尔铁塔了，看，特别的好看，特别的好看，就在埃菲尔铁塔脚底下。自由女神像呢？这到底我是来了哪儿啊？我用我手机拍一下。就是落地法国以后啊，这个中文和这个什么就层出不穷，中文、韩文、日文的什么就层出不穷，真的是。然后现在又看到自由女神像，法国真是一个包容的城市。OK 啊，我们准备下船了，到我们一开始来的地方了，就是这个白色的港口，已经到我们一开始来的地方。
给大家拍一下这个船啊，它是一个就是从中间分成2节的一个船，这是船的后半节。对，然后里面1层是室内座位，2层是甲板，然后是室外这种座位，是这种的。给大家看看这个巴黎地铁站，这非也通道没咱国内那么的宽敞，但是就充满了这种历史年代感，就属于是。然后还有哥们儿在演出，特别牛逼，我看。OK， 这是进到了地铁站里面，我要走去搬地铁回去，因为太累了，所以就先不去挖地铁塔了，等明天再去。OK， 上车。OK， 花2磅买了一张地铁卡。然后单程是不是2磅，2欧买了一张地铁卡，然后可以用手机往里面充值，直接贴你的手机，然后 NFC 就可以充，就还挺方便的。地铁卡也当个纪念吧。OK。